但今天咱们要看的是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T5。这个车呢，它跟同级别的车相比，它现在优势真的非常之多。而且作为一个全新车型，它这次升级的地方也不少。咱们来挨个看哈。首先呢，外观从前脸你就会发现，它其实现在增加了很多能够降低风阻的各种设计。比方说就是前面，还有这边侧边，不仅呢你会觉得它其实现在变得更加有运动感，也会有降低风阻的作用。而且这个车我们今天拍的这是一个增程的版本，它也有纯电。刚才咱们说到，作为在这个级别来说，它的优势比别人家多的还是挺多的。首先就是它的这个纯电续航，比方说像同级别的比亚迪的海狮06，那个车呢，其实它的纯电续航就只有120多，但是像这台车，它的增程的版本纯电续航是能够跑到200多的。它现在就是各方面都要比别人家就升级的地方都要更多。那另外呢，就是它后边的这个车尾的部分，它也给你增加了有点那种 GT 的感觉，所以从后边看，你也会觉得说还挺有运动感的。而且跟前面它也是会让你觉得有一点首尾呼应的感觉。那另外呢，就是这次外观的颜色，它增加了一个灰，还有一个蓝。还有呢，就是在配置智驾这方面，它其实现在做的也还不错。首先就是它的配置，它同级别的，比方说像这个深蓝的 S09，那台车它就没有像180度的躺平，包括像座椅按摩，但是这台车它是有的。还有就是智驾也是它这次比较重点的一个部分，它现在也是12万级别里边唯一有城区 NOA 的。所以说咱们最重要的事儿，先来带你感受一下它的智驾。那现在呢，它的这套智驾是北汽跟大疆一块儿打造的一个叫做卓越的辅助驾驶，然后像高速啊，包括城区的 NOA， 以及各种各样的6大场景的泊车，就像现在市面上比较常见的那种跨楼层啊，包括你提前就是找到那个停车位识别等等等等，这些它都是能够做到的。然后它的传感器是能够有22个，基本上有那种12项的辅助驾驶，它也能够识别到。然后接下来咱们就来开启啊，感受一下。智能领航辅助已激活。我们今天这条路呢，它是有高速有城区，正好呢可以带你感受一下它在城区跟高速就是2个 NOA 的这样的一个表现。因为我们这条路它限速是40，它肯定是要保证在符合这个交通法规的范围之内，然后去走。它速度慢下来了是为什么？是因为有路口，它有点慢。我刚才踩了一脚，干预了一下它这个加速踏板。前面这个路况还是挺复杂的啊，有一个我天呐逆行的这个大巴，这边是一块就没有划线的一个地方，那也就正常走。这边车还是挺多的，你看各种那个街边乱停的，包括就是前面咱们在机动车道，但是行人也在这骑，它可能还是要就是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之下，因为它一直识别到前面有人，所以它速度不能说特别快。咱们现在呢已经上高速了，来吧，感受一下高速的这条 NOA。一打开它这个速度就一下起来了，因为限速是120嘛，然后现在车又很少，所以其实我觉得高速上有智驾真的太爽了，很能提升我们的这个舒适性跟幸福感。如果你经常的这个路程是有这个高速啊，包括可能你要跑长途长距离的这样路的话，车有智驾我觉得还是挺重要的。一般我觉得智驾其实大部分的车它在高速上做的都还挺好的，主要可能就是在城区或者说咱们堵车的时候用它的这个智驾，就看谁家的比较好，这个才比较重要。但在这个级别来说，它能有这些表现，包括城区高速以及就是它各种各样的场景的泊车它都能做到，这也还是蛮少见的。我们现在要途经到一个服务区，它自己也就下来了，已降至车道巡航辅助。但是进来之后呢，你就要自己去接管了。所以智驾方面，我给你做一个小总结，就是我觉得在高速上肯定是没毛病的，城区可能说有一些那种特别复杂路况，还是需要你人车共驾的。因为智驾其实现在不管是发展的有多好，包括现在市面上所有的这些智能车带智驾的，你不能说完全的就是100%的去相信它，还是要全神贯注的去注意一下，因为咱们国家的法规并没有达到说你可以完全的交给它，但是还是挺能够缓解咱们的在驾驶中的一些疲劳，以及提升你的舒适性的。我们刚刚听说呢，三亚这高速是没有收费站的，
有没有海南或者三亚的朋友给我们解释一下这是为什么？这也太爽了！因为现在咱们开的是智能混动的模式嘛，所以一上来速度到70以上，它的这个油就开始慢慢的消耗一点。刚才因为我们在城区基本上也就是40、50这样去跑，所以说消耗的都是电量。切到这个智能混动模式之下呢，它就能根据你各种的路况，比方说你在城区或者说在低速的时候，它可能大部分用的都是电，它充的其实也很快，所以你用电的话，包括如果你们家有加充桩，这样的话也会让你这个更省油、更省钱，而且它的0百加速也是在它这个级别来说做的比较好的，所以基本上它就是能够把动力跟省油，包括还有智能上的东西全都给你一应俱全了，性价比还挺高。咱们这个车呢，它是有增程跟纯电2个版本，然后我们今天开的这个是一个增程的版本，它的纯电续航呢200多，然后综合1200，这个数据其实就会比纯电车就是让你省心很多啊，而且呢，它也是有3C 的这个充电倍率的，所以说它从30充到80，就10几分钟、20分钟也就搞定了，而且它的这个好处呢，确实就会更省一点。然后我们今天其实也算是有一个能耗的测试，我们出发前从酒店大概是油是有个984，然后电100几，我们跑过去大概是有个80公里。一会儿我们到了之后呢，也可以来给你看一下它实际的这个续航达成率的表现是什么样的。作为增程车呢，咱们来聊一下它的驾驶感受啊。我觉得其实它在所有的这个增程车里边，它还算是比较像纯电车的。当你把它开起来的时候，它的那种轻快的感觉，虽然说跟正儿八经的那种纯电车是比不了的，但是它有一个大的增程器，然后还有电机啊什么的。但是你开起来之后，你会发现其实还好，就是不太像燃油车的那种感受。正好也是因为它有了这个电机的加持，所以说你也会觉得把它开起来的时候，就是它的那种轻快的感觉会更舒适一些。而且呢，方向盘也挺轻的，在我们过一些那种减速带呀，包括还有那种很颠的路况的时候，它也会给你过滤的还不错。而且这个车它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的这套增程器的这个静谧性还不错。当你把它开起来的时候呢，你会觉得就是它的那个增程器几乎是没有什么很大的声音的。再加上就是这个车它不管是对于它的那种主动抑制呀，包括它的这些隔音的材料，所以你把它开到那个速度很快的时候，你也会觉得就是它的那个风噪啊、胎噪什么的都给你抑制的还挺好的。这个车呢，它也是有 HUD 的，而且呢，它上面给你显示的信息也是比较清楚的。比方说你现在还有多少油、多少电，你的这个速度，包括导航等等这些，它都给你识别在上面。驾驶模式呢，它是有6种，除了像比较传统的运动啊、经济、舒适之外，它还有一些湿滑，还有单踏板。那你可以根据你自己的需求去选。我觉得其实运动跟舒适的区别不是说特别大，它在运动模式之下，你会觉得踩起来可能会更轻快一点，就速度一下会更上来一点。经济之下呢，可能它就没有舒适那么的轻快，但也还好，你自己到时候拿到这个车，你也可以去试一下。能量模式呢，它也是有3个，比方说像油、电优先，然后以及它智能混动的模式。智能混动可能会更省一点，当然还是要取决于你在什么样的路况去开。咱们现在已经到终点了啊，来跟你汇报一下我们这次的数据。那我们起始的时候，油是984，电是102，总共是有1086公里，基本上电就是一半，油是满的。然后我们现在终点，油是924，然后电是49，总共是973，整个其实总共它消耗了113公里。我们基本上从起点到终点，这个导航上面显示就是跑了86.2，平均其实2.8升每百公里，这个数据还不错。就基本上如果说你上下班用纯电开，然后跑长途，这个就去很远的地方，你用它那个智能混动，这个数据其实真的还是要比那种燃油车，甚至就是那种纯电车要省很多，这个也是它的一些优点。然后我们今天这次是天气就还好吧，就属于一个半阴半晴的一个状态，然后车上是3个人，整个全程呢我们基本上就是在90、100就左右，我们其实没有很限制的去跑，因为就是想给大家营造一个比较正常、就比较实际的一个情况。车里的空调的温度呢就是24度，然后风量是3档，后边有一点点的行李，基本上其实就是一个比较实际的状态。跑下来的这个数据，其实我觉得还不错，所以你觉得呢？内饰的升级这次呢也不少，而且它真的是非常听劝。比方说呢，之前这个1.68平方米的大天幕，它虽然说是隔热的，但是呢就有很多的小伙伴在底下发那个呼声，就说还是希望有帘儿的。所以这一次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T5，它现在就给你带了电动的遮阳帘儿。然后座椅呢，其实我觉得整个的感受还是非常舒服的。首先就是它的坐垫的长度是够长的，其次就是它的这个厚度有88毫米多啊，所以说你坐着上去的感觉，你就会觉得它承托的特别的好。还有一个它做的
的比较好的地方就是它是有这个按摩，但是它这个按摩的力度特别的好。如果说呢你是那种特别瘦特别娇小的女孩子，你可能坐在前面，你都甚至会觉得它那个按摩的力度特别大。所以说如果你是喜欢那种就是按摩 SPA 就给你按的很就是大力的那种感觉，那你应该是非常喜欢这个感受的。然后它后排也是有加热的，前排的通风啊按摩，包括现在前排它是能够放到特别躺的一个角度。那如果说你在车里等个人呐，或者中午午休什么的，你直接在车上休息，这个也还挺好的。音响它现在升级成18个扬声器了，在这个数量方面，在这个级别来说，它做的还是不错的。那我觉得听了一下，反正就还行，就能用。还有就是现在内饰的颜色呢，也增加了一个叫做赤焰棕的颜色。这个颜色你看着，其实我们视觉上看啊，是有点偏红棕色的那样的感受的，反正跟外边也挺搭，你觉得呢？总之呢，看下来你就会觉得它的这个性价比真的是非常的高。像同级别的很多的车，可能很多配置它有，但是别人家没有。不过啊，它的价格甚至比别人要更加低一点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正在考虑想买一个这样的小型的 SUV， 有增程有纯电，那这台全新的极狐阿尔法 T5，你可以好好的了解一下。那如果你对这台车还有任何的疑问，也欢迎在我们的评论区底下告诉我们。拜拜。